穿山甲是一种珍稀的保护动物，当它走起路来，不仅像一颗行走中的松果，又像一只小恐龙在地上跋涉，走路姿态相当特别。而实际上，它是一种哺乳动物，全身上下都覆盖着一层由角蛋白构成的鳞片，而这层鳞片外壳非常坚硬，可以抵御众多掠食者的侵害。有了外壳的保护，就算它穿过带刺的灌木丛，也毫发无伤。虽然这段小路不太好走，不过却是一段找到美食的快捷之路。由于它的视力非常差，以至于蚂蚁近在咫尺，它也没有发现。不过它的嗅觉却极其敏锐，通过追踪蚂蚁的气味，不到一会，它就找到了蚂蚁窝的位置。紧接着，它利用锋利的爪子使劲地挖开洞穴，而它那条又细又长并且带有粘液的舌头便派上了用场。再加上全身鳞甲的保护，即使蚂蚁藏得再深，也能轻松地把它们挖出来。就这样，一窝蚂蚁很快就被它吃个精光。不过对它来说，这点食物还远远不够，于是它再次利用敏锐的嗅觉去寻找更多的食物。而它今天的运气相当不错，很快就让它找到了一座白蚁堡垒，而这里的食物也足够让它吃上几天了。但在自然界中，掠食者随时也会成为别人的猎物。此时有一只薮猫出来觅食，并且刚好经过这里。虽然它长得不太凶猛，但它毕竟也是一种食肉动物，而在它的菜谱当中，这只穿山甲正是它的攻击目标。此时的他仍沉浸在快乐的捕食当中，对他来说，这些白蚁实在太美味了，以至于他没有察觉危险的到来。这回他彻底吃饱了，于是他头也不回地走在了回家的路上。不过，这段回家之路并不顺利。此时，薮猫一路尾随着穿山甲，并等待进攻时机。受到威胁的穿山甲迅速蜷缩成球状，利用坚硬的鳞甲来抵御薮猫的攻击。其鳞甲的坚硬程度，甚至连狮子和老虎都难以击穿。看到这样的防御，自知无从下手的薮猫，最终也选择了离开。待危机解除后，穿山甲并没有忘记对救命的鳞甲精心呵护一番。他伸出40厘米长的舌头，对鳞甲进行了清理。而这条加长版的舌头几乎可以接触到身体的每一个部位，他甚至连鳞甲的底部也不放过。不过这还远远不够，因为他想把鳞甲彻底清理干净。接下来他知道自己该去哪里。聪明的他把粗糙的污泥均匀地擦到身上，为了确保每块鳞片都沾有足够的污泥，他使劲地在地上打滚摩擦，尤其是背部，这是舌头最难触及的地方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怎么样才能把身上的污泥去掉呢？而方法很简单，只见他来到了一处小水滩，然后不停地打滚。不到一会，他的鳞甲就已经干净了，甚至有点闪闪发亮。不过这身鳞甲太重了，让他行动起来显得缓慢而又笨重。